大家好，我是考拉姐姐。猫耳朵是80、90后小时候最爱吃的零食，香香的、脆脆的，嚼起来就停不下来。今天我们就来做这款超级简单的小零食，追剧看电视的时候能省一大笔零食费哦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材料。第一步，制作面团。首先我们做白面团部分，先把白砂糖、水、玉米油、盐加入盆中搅匀，然后再加入面粉，上手揉至手光、盆光。面可能不是特别光滑，没关系，盖上保鲜膜，醒面20分钟，放一旁备用。然后再做红面部分，将红糖加水，放微波炉加热至融化，将红糖水过筛，等稍微放凉后加油进碗中，然后将面粉倒进去，上手揉至手光盆光。面可能不是特别光滑，没关系，同样盖上保鲜膜，醒面20分钟，放一旁备用。第二步，擀面。首先将白面团放在菜板或者揉面垫上擀平，越薄越好。用保鲜膜包住白色面团，放一旁备用。然后把红色面团也放在菜板或者揉面垫上擀平，越薄越好。将刷子沾点蜂蜜刷在红色面皮上，尽量少刷，不然会滑。刷好后，将白色面皮盖在上面，然后再擀平。多余的不整齐部分可以切掉。同样在红色面皮上刷点蜂蜜，然后慢慢的卷起来，卷得越紧越好。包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冻90分钟。第三步，油炸。将冷冻好的猫耳朵卷拿出来，用刀切薄，越薄越好，一片一片放好，千万不能重叠，不然会粘在一起。取锅烧油，开中小火，开始冒泡泡后就转小火，一个个下，一次不能下太多，边炸边翻，直到稍微开始上色了，淡淡的就要捞出来，因为捞出来后油的余温会让它继续上色。如上面步骤，把所有都炸好放凉，放凉后尽快密封起来，不然就不脆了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有什么技术问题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小编会尽量解答。